您好，这边为您示范如何将不见的这个黑色滑丝垫片再装回手杖里面。首先第一步呢，要麻烦您将手杖的固定螺帽先解锁，然后将手杖调节到最长的位置，也就是往下拉。好。然后呢，请再将这个固定螺帽完全的旋松到就是整个脱落为止。这时候呢，再将手边的这个塑胶黑色垫片，它有一个切口，请把它撑开，像这样子撑开，然后套入管身上面，然后呢，再将这个固定螺帽直接往上推，然后往旋紧的方向转。好，那这时候呢，再将手杖调回您要使用的长度，然后再最后将这个固定螺帽锁紧。这样就不会再有声音咯。